没有这样的勇气，因为我知道我不是一个合格的。你觉得亏欠我？不仅仅是亏欠你，也亏欠你的母亲。但在实名和亲情面前，我真的是无能为力，我只能选择前者。我母亲在哪？她不在了。10年前，她死在沈啸手里。我敢保证，只要我活着，我一定要报仇雪恨。回来就好，我们再也不分开了。我叫什么名字？上官清歌。多好听的名字！你妈妈给取的。局长，任道远被枪杀，死在沈啸家里。另外，古正一介突发脑溢血，被送进华普医院，至今昏迷不醒。是人为的吗？日本人请来了军医，但是没有查出来原因。据推测，是晚上睡觉，窗户没关严，受了风，早晨起来发现已经来不及了。局长。在特高课还没有派来新任长官之前，陕关是第9处的最高指挥官。第9处称，沈啸是共产党派在76号的卧底，并且是杀害任道远的凶手。现在，他们在上海全城搜捕沈啸，并下令格杀勿论。沈啸不是陕关的最终目标。美方谈判代表快到了，那您觉着陕关接下来会？昆明。
昆仑庄园为中心，我们的安保圈设置了3公里的范围。会谈代表在昆仑庄园绝对安全，不管是日本人还是共产党，他们不可能有机会。闪官、陆丰、沈笑，总能给我们带来一些意想不到的惊喜，万万不可掉以轻心呐。明白。会谈代表这次在昆明总共停留2天，今天的整个行程安排都会在昆仑庄园，应该可以平稳度过。还有明天1天。日程表呢？明天一早正式会议，会议就在昆仑庄园举行。但是会议结束之后，安排代表团要去滇池游览，并且在滇池旁边的唐家花园要举办一个小型酒会，这样太危险了。我已经通知外务处取消了这次游览，并且把酒会改回到了昆仑庄园。局长，您放心，我正在调查是谁安排的这次日程，这样做太草率了。我安排的，草率吗？局长，不是草率，是我觉得如果要保证会谈代表的人身安全，最好的办法就是让代表明天在昆仑庄园举行会议之后留在昆仑庄园，后天一早直接送到机场，这样才能确保这次任务的万无一失。我不是说您草率，看来在之前的交手过程中，失败给你留下了很大的心理阴影啊。左教官，一个堂堂的左教官，居然惧怕闪官和共产党到了这种地步，可耻！局长，你息怒。我等这一天等了很久，终于到了。在上海，日本人闪官追得我们就像过街老鼠，四处躲避。现在我们到了昆明，昆明是什么地方？我们的地盘。扬眉吐气的时候到了。说说你的想法。现在，目前我们在明处，他们在暗处。根据我们现在目前手中掌握的情报，闪官和共产党都会来破坏这次会谈，并且都有可能会刺杀谈判代表。只是我们现在不知道他们会在什么时间来，会在哪个地点行动。双方势力也未必会同时出手。按照您的意思，要将他们一网打尽的话，我们首要解决的难点就是，必须让他们在同一时间、同一地点、同时行动。这就对了，多好的机会嘛！绝无仅有，我一定要给他们这个机会。给了机会，能不能接收，就看他们的胆量了。把日程表尽快的散出去。您是要拿美国人做饵？局长，这样太危险了。这是一次千载难逢的机会。闪官、共产党等这个情报等了很久，我要让他们死无葬身之地。以木西赫现在的防守布局，昆仑庄园天衣无缝，闪官根本没有任何机会。美国代表只在昆明停留2天，如果今天没有机会，明天闪官必定会全力以赴。闪官的人马能够迅速集结昆明，可以看出他对这次行动的决心。我们要想保护好美国会谈代表，最直接有效的方式就是盯死闪官，摸透闪官的行动时间、地点，只有这样才能够阻止暗杀。他们
们在昆仑庄园的外围设了3道关卡，我们根本就无法靠近。昆仑庄园门口禁止行人通过，周围商店都是他们的暗哨，制高点也有明哨，并常有狙击手。而且，在他们安保范围之外的狙击角度，我都踩过点儿了，但是目标太远，不在射击范围。还有沈啸和蓝冰也出现过昆仑庄园附近。现在看来，沈啸就是共产党。共产党应该很清楚，如果这次会谈成功，美国的巨额军费将援助给重庆政府。日本人投降之后，重庆会让中共血流成河。因此，共产党最近出现在昆明，一定也是为了破坏这次会谈。所以，共产党将不是我们的主要目标和敌人。在不影响我们计划的执行情况下，可以暂时不管他们。记住，继续监视昆仑庄园的一举一动。是。颧骨再高一点就差不多了。你是董大军，是啊，找你拿样东西。都给你们了。这是美国会谈代表，我们的目标。这些是唐家花园的建筑设计图纸。唐家花园是3层结构的花园别墅，别墅周围3面环山，背靠峭壁，面朝滇池，
别墅周围没有任何高层建筑，我们没有可能进行远程射杀，只能近距离刺杀。唐家花园是场死局，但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。记住这张脸，记住他，杀了他！唐少，左教官，好久不见，我来给你介绍，这位是程维。久仰大名，欢迎欢迎。不敢。能与左教官并肩作战，我非常荣幸。教官好，我叫白泽。欢迎。这次行动有你们在，我就放心了。局长，穆局长好。各位彼此我不用介绍了吧？嗯。好，命令你们4位共同执行同一项任务，其重要性不言自明。各位都是军统的大将，党国的精英，所以你们现在执行的是国家的意志，维护的是国家的尊严。这个行动只许成功，不许失败。是。左教官在。那边情况怎么样？唐家花园已经给闪官把坟墓都挖好了。布置任务。是。董大军是唐家花园的设计师，花样宇从他那儿拿走设计图，我认为他是故意向我们透露闪官下一步的行动地点。根据我们拿到的情报，美国会谈代表也是明天在唐家花园举办酒会，地点是一致的。但是今天闪官的人去的是昆仑庄园附近踩点。您的意思是，花向宇在误导我们？我相信他，我相信他在民族大义面前立场是坚定的。虽然花向宇是闪官的女儿，你认为闪官会轻易的相信花向宇吗？我们这次任务肩负的不仅是民族大义，还有国家安危，所以不能出半点差错。唐江花园三面环山，天然屏障，前面是滇池，水面上一目了然，整个地形像个口袋。对于闪官来说，有去无回。唐家花园是个死局。明天是闪光唯一的机会了，也许他就没想活着离开。我认为此战对闪官意义非凡，他会破釜沉舟，不惜一切代价完成刺杀。闪官把刺客分为几个小组，其中必有玄机。这些全是闪官的主力。明天我们必须分头盯死他们。判断准确的话，最后都会在唐家花园汇合。陆峰，明天一战，对我们来说也是九死一生。但不管付出什么样的代价，我们必须保证美方会谈代表的人身安全。
完成上级领导交给我们的任务。是。先帮我写，我怕我忘了。进来吧。陪我坐会儿，一起说说话。他们都在写遗书。是的。真的知道吗？你和我一样，打从这个家族出生的那一刻起，就没有了选择的权利。遗书我就不写了。这是我的，算是遗物吧。这是你妈妈的戒指。这是我们在南京的时候，在路边的一间小店给你妈妈买的。这是我和你妈妈见的最后一面。我有个请求，我死以后，把这个交给陆芳，放他一条生路。如今我回到你身边，赴死去完成你们家族遗志，但我亏欠陆枫太多了，我不想带着内疚离开。你等等。这是你妈妈的照片，她叫郁荣秋。拍这张照片的时候，她32岁。把她记在心里，别忘了她。总有一天，我们一家3口会团聚。
明天的行动，我会派人尽力保护你，但你也要做好牺牲的准备。放心吧，我知道大家都在看着我，因为我是你的女儿。Perhaps formation of coalition 也 government 许建立联合政 is 府 China's best 是中国 was 战 for 后最好 option. 的格局。三民主义是重庆政府坚持的底线，这一点我想各位都清楚。至于贷款的利息，我们是有谈判的空间的。 As to the loan interest, I think we can negotiate. Vintage term, 我们需要的不 not 仅 just 仅 interest. 是利息。当然，我们能够给白宫回报的不仅仅是那点利息，我想最重要的是我们能够建立一个稳定的同盟关系。 Yes, from money cannot buy friendship. 没错，钱是买不来友谊的。但是没有钱何谈友谊呢？我觉得最好的友谊是大家一起赚钱的过程。 Making money together. 去吧，不成功便承认。保护好姨父。 出发。是。进来。局长，都办好了。无奈之举啊！这也是为了美国会谈代表的人身安全，也是为了中美关系的大局着想。时间刚好，请会谈代表到唐家花园。是。那边安保情况怎么样？您放心，保证让他们都躺着出去。小唐啊，是。昆仑庄园就拜托给你了。局长放心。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？我只想完成任务啊，不关心其他事情。你了解闪官，一旦让他成功，他一定会实行军事统治，到时候又是一次白色恐怖。我不懂政治，但你懂我在说什么？所以你这次回来根本不是想帮助处长，
还是想破坏行动计划，破坏刺杀，对吗？我就是在帮你们。只有破坏刺杀，你们才不会成为民族的罪人。行了，你别说了，我不想听。停车！停车！花园，你别乱来，我们还有任务。把钥匙给我。去唐家花园就是送死。你别去了。我必须要去，我要完成我的任务。你可以不去。我也必须要去。我要把欠闪光的还给他。另外，你还想救陆枫，对吧？把钥匙给我。霍飞，你没必要浪费生命。局长，客人都到齐了吗？还没有。花向宇来了。哦，他怎么进来的？他有邀请函。其他人呢？闪光训练营的来了8个，已经锁定了位置。共产党出现了没有？在附近的街道上发现了陆枫。局长，陆枫是不是共产党？今天能出现在这里的只有2方势力，闪光代表的是日本人，他企图利用日本人来实现他的政治野心；再有就是共产党，为了中国战后格局的自身利益，他们必然是要破坏这次会谈。所以，陆枫一旦出现在这里，那他就是共产党。明白。昆仑庄园那边要格外小心呐。应该说，那个地方才是我们的重中之重。您放心，唐家花园和昆仑庄园两边的布阵我都亲自去看的，照您说的一样，铁桶一般。只是区别在于唐家花园我们是请军入瓮，昆仑庄园那边密不容针，他们谁都不可能进去。很好。局长，陆枫来了。曹操嘛，说到就到。这个行动，只要死的，不要活的。总之，不能让一个漏网。明白。稍等。你让4个美国代表团的成员先离开酒会，而后请美国会谈代表出场。明白。
你为什么要来这儿？这是个死局，有来无回。你不也来了吗？我是来保护美方会谈代表的，你呢？我是来帮你完成任务，阻止闪官的刺杀行动。这就是你离开我，回到闪官身边的理由吗？我还有个请求。什么请求？我想恳求你，恳求什么？They say it's going to rain today. I hope not. I don't want water in my wine. Anyway, thank you all for coming here. I love China. I love Chinese people. So let's celebrate. Cheers. Our friendship. Cheers.代表，代表，他已经死了。代表，陆枫，你冷静点，我们现在想办法离开这儿。王妃，你怎么还来？那个还算及时啊！你回去怎么跟闪官交代？能活着回去再说吧。报告局长，讲，美方会谈代表中枪身亡。陆枫、华向宇、霍飞这些人一个活口都不能留。是。哪位？沈笑。上官早已识破你的计划。沈处长，你刚才说什么？我没听懂啊。上官的人已经劫了飞虎队的救护车，他们进入了昆仑庄园。局长，出什么事了？我们的计划被闪官识破了，
你现在马上带人去昆仑庄园支援汤少，这个地方留给白泽。